闽南语拼音练习单词中编作人工出版社出版，录音发行。第二部分闽南语拼音综合练习第8课：1、38、2、柑仔、3、洗頭、4、排骨、5、企業、6、仁愛、7、主角、8、宰相、9、股票、10、要緊、11、大陸、12、貴重、13、貴州、14、德維、15、宣布、16、頭殼、17、募款、18、明星、19、一半、20、上頂、21、中風、22、人口、23、宜蘭、24、歷代、25、職別、26、傳言、27、八卦、28、冊店、29、冬筍、30、冷凍。第8課1、38、2、柑仔、3、洗頭、4、排骨、5、企業、6、仁愛、7、主角、8、宰相、9、股票、10、要緊、11、大陸、12、貴重、13、貴州、14、德維、15、宣布、16、頭殼、17、募款、18、明星、19、一半、20、上頂、21、中風、22、人口、23、
宜兰。24热带。25浙北。26全然。27八卦。28册店。29冬笋。30冷冻。